accept wedding without motorcade, bridal procession, groomsmen and bridesmaid? 能吧，能吧？反正没对象。普通婚礼不就是给人表演吗？我觉得我可以接受。那车说不好听就像人家啥的，还没坐热就到家了，有啥意义呢？在别人结婚有车队很不方便，万一早上接堵半路怎么办？我跟我男朋友就是商量好了，我们两个要一起旅行结婚，然后不办酒席，都是办给父母看的，所以说还是以父母的想法为主。如果是我自己，我就想低调一点，就不办婚礼了，只要领证儿就行了。那肯定办喜啊，那办个喜热闹热闹不挺好的？那种就是什么搁老家办，或者是就是整那种礼堂那种的，感觉就是太正经，就是沙滩的那种，就个性一点的就喜欢。我比较期待的是那种，就是能够跟比较小范围的朋友聚在一起，然后一起庆祝这种人生比较有纪念意义的时刻。就婚礼，它毕竟是一个传播喜悦、传播幸福的事情，你要传播给就好多人之后，可能这份幸福就会被冲淡了。